我又搞了个新鲜的小飞机，两节18650电池就能飞13分钟的长续航休闲小穿越机。首先给大家开箱看一下都有什么。它的型号是 Recon 35，也就是 3.5 寸机，划开塑封膜，打开包装，2包 3.5 寸桨叶，飞机主体，1个绑带，相机固定螺丝螺母，小配件包，2个皮筋，飞机说明书，桨叶安装方向，贴纸，合格证，安全飞行卡片。我们来看飞机的主体，大家一定要注意正负极，反了飞机就烧坏了。把提示标签撕掉，这是图传天线，塞进尾部支座里。上面看外观很独特，侧面看更独特，像是一个船形。底部设计也很独特，2个侧板中间通过榫卯的结构夹着一块底板，可以看出来这次改进很大。主结构都是碳板，非常硬朗。上板和4个机臂是一体的碳板，顶部是一个材质很硬的注塑电池盒，2个18650电池串联成 2S。 机身侧板大概是 1.5 毫米厚，机臂和顶板大概是2毫米厚。再看下电装，摄像头还是非常良心的平头哥2代，头部可以挂在 Insta 那种拇指相机，摄像头是可以前后移动的。这是一个电容，直接并联在了主电源的正负极上。飞控用的是化骨龙10安 AIO 飞控，图传还是宙斯 Nano 飞镖图传，尾部是化骨龙 M80 GPS。 这根线预留出来接接收机的，电机是1303.5 5500 kV 的。把飞机拆开看一下，底部只需要拧下尾部这个螺丝和头部这个螺丝就可以了，这样整个底部就拿下来了。再把图传拧下来，因为套机出厂的时候接收机信号线焊在了 S-Bus 端口，我用的是黑羊协议接收机，所以我要把信号线改焊到 RX2 上去，就像这样焊接接收机，可以参考这个接线图。焊好以后，把接收机放在底板里，这里空间很大。远航机型我喜欢天线放在机头，所以天线朝前摆放，把螺丝再拧回去，天线固定到机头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去外场。现在我来到外场，对它进行续航和拉距测试。电池我用的是化骨龙18650 2500毫安时的，这是2节。高频头和接收机都是化骨龙的 ELS 的。我沿着这个小树林一直往前飞，看看它能飞多远，还有就是它能飞多久。好了，我们开始起飞。这次除了续航，也简单做一下拉距测试。我就沿着这个小树林一直往前飞，直线距离大概是650米左右，看看飞到头信号和图传画面怎么样。可以看到平飞油门还可以30-40%这样。我没有挂相机，能感觉出来手感有点重，飞机声音很小。这次我没有挂相机，等有时间挂拇指相机再测试一下续航。PID 参数我是用的出厂默认值，我没有动。今天是有点风的，飞机飞起来有点晃动，这种飞机还是很怕风的，所以建议微风或者没有风的时候去玩。因为推重比偏低，所以适合我这样休闲飞行。它最大的特点是用2节18650电池就能飞，而且像我这样飞，续航能达到10分钟，多带几节电池就可以飞很久了。好了，接下来就是整个的 DVR 录像视频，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儿。